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唐人环球直击。今天新闻的主要内容有：经济恶化，降薪裁员潮席卷中国；中国疫情延烧，民众指到处听见咳嗽声；花莲强震，两湖青岛多处山崩，全台捷运一度停驶；下班不接老板电话，加州提案赋予员工断联权利。中国经济陷入困境，降薪裁员潮接踵而来。前体制内人员表示，中共政府正在试水温，预计这些行动将扩大到全国范围。路媒报道，裁员和降薪已成为中国银行业节衣缩食的现实选择。其中，中国工商银行裁员力度最大，农行也是裁员大户。另据港媒消息，10大国有银行集体大减薪，还要求员工退还奖金近1亿元人民币。湖南国企员工陈先生表示，铁饭碗的单位都降薪了，就是比较那些的单位都有降薪的，大约是10%到15%左右吧。去年降过了，但现在又下了一点。也有国企员工透露，被扣部分薪水已有30个月，返聘留1-2年的也要离开。现在换了个领导，扣几多块钱的，扣了30个月了。去年把那些退休的返聘留1-2年的，去年年纪稍一不行，都要回去了。本来1个月3000，现在降了2000。我有很多同学，他们都是公务员，也就是4个月、5个月换一次工资吧。好多福利没有了嘛，那他就他们都要给退回去了。都没上去啊，不放航空啊，好像3年之内的吧，好多的单位也不采购，也不买东西啊。今年一改会越来越差，我估计明年更差。甘肃退休公务员金先生表示，政府机关或央企、国企降薪、追讨奖金及裁员将扩大到全国范围。在试水嘛，试反应嘛。当没有明显的、强烈的抗议的时候，他就开始逐步的。只要有一个行业或者政府机关一开始搞，他就要开始全面，这肯定是个全国行为。尤其是民航近2年亏损的太厉害了，乘飞机的人太少了嘛，他就肯定要采取这样的办法。一个是降薪，一个是裁员，还有的就是依靠去年的奖金呀、其他的福利啊，还要往回退嘛。新唐人记者陈杰、熊斌、周天采访报道。疫情在中国延烧，多地民众反映咳嗽声此起彼伏，很多人没有发高烧，低烧直接就是肺炎。此外，出现不少白肺和猝死病例，但未见官方报道。最近有家长发帖说，为什么现在生病动不动就是肺炎，发现咳嗽就带来医院，医生开药回家，药也在吃，发烧也是反复，第2天片子出来就是肺炎了。附图是他几个月大的宝宝插着氧气鼻管。还有网友自费1600元检测，确诊新冠肺炎。我这边周围我知道的一个小孩7岁1年级，就是肺炎发低烧38度7这样。我还有一个同事30多岁，这2天也是发低烧感冒请假，今天是拍片子去了。化名孙岩的辽宁鞍山市民是一名教师，他表示，前段时间几乎所有的孩子都得了，包括他本人在内，怀疑是新冠疫苗导致。现在到处都能听见咳嗽声。正常不是说高烧才烧成肺炎，我是都不到37、36度多，就低烧就一下就成肺炎了。他们让我住院，没住院打的消炎针，一个班学生不得的少，全得，必须要到心科，有的小孩都白肺了。网友也发帖讨论自己确诊白肺的情况该怎么办。多地民众表示，过年前是小孩染疫的多，过年后是大人染疫的多，不少人猝死，还有老人得白肺病，命在旦夕。因为办新冠出事的30个吧，都是我熟悉的，80多、70多的，不到70的，还有一个我亲戚要70多了，白肺住院了，过年都没回家，年前的时候连墓地都给他买好了。重感冒的多，肺病多，就是肺炎，白肺多了，不好使，抵抗力要强点才能活过来。有点老陈疾病了都死了。医院主要这个费用高，有很多东西都不给报销，打疫苗的、上访的、维权的可多了。新唐人记者熊斌、黄宇宁采访报道。周3一早，台湾花莲发生7.2级强震，
已知造成7人遇难，711人受伤。目前以花莲有2栋建筑物倾倒最为严重，而交通部分，宜兰、花莲地区都有重要路段受灾阻。里面还有人吗？强烈摇晃后，民宅倾倒。周三早上7点58分，花莲发生规模7.2强震，强烈晃动，全台有感。震后大小余震不断，花莲随即宣布停班停课。而震央花莲也传出灾情，有2栋建筑物倾倒。倒了，房子倒了，歪了，房子歪了，房子歪了。位于花莲东大门的天王星大楼45度倾斜，警消赶到现场救援，将受困民众陆续救出。此外，台湾各地出现走山灾情，大量土石崩落，扬起大量烟尘，看得民众心惊。那是几件？快了，放手，去走！这红海从打呀！强烈摇晃让搭乘捷运的乘客站都站不住，国内捷运全都因强震一度停驶。新北环状线中和段高架墩柱有错位，无法通车。高铁全线降级运转，部分列车延误。台铁礁溪到凤林区间列车暂时无法行驶。公路部分包含台9线、台8线、台14甲线有5处预警性封闭，另外台9线、台9丁线、台8线、台7甲线、台14甲线则有9处路段灾阻。而新北市除了中和有1处仓库坍塌之外，新店有5处的建物受损，并有7间民宅地基掏空下陷。防止疑似有受困的民众，我们在抢救当中，这当中我们的特搜大队已经待命中，只要民众有任何重大的状况，我们都会立即前往抢救。新唐人亚太电视曾义豪、黄燕玲整理报道。周三上午7点58分，台湾花莲寿丰外海发生规模7.2强震。中华民国总统蔡英文、行政院长以及内政部长上午坐镇中央灾害应变中心。那目前全台已经有相关零星的人员受困的案件传出，请搜救组搜救的工作加速的进行。此外，也特别强调要落实复式查报的机制，清查偏远山区村落受灾的一个情形。花莲地区呢，已经传出了这个房屋倾斜，还有苏花公路多部车辆遭受落石砸中，而且在这个台北地区有捷运停驶，还有我们高铁停驶的这一些灾情传出哈，请相关的部会呢一定要掌握这个黄金救援的时间哈来积极进行人命搜救的工作。我也要提醒国人朋友，持续的留意最新的资讯，对于任何地震相关的消息也要谨慎查证。在余震频繁发生的这个时刻，政府更要确保资讯的正确性，也提供有需要的国人及时的协助，让国人可以安心和安全。而目前正在台湾访问的美国在台协会主席罗森伯格，周三到立法院与立法院长韩国瑜交流时提到，在灾难时刻与台湾人民站在一起。新唐人亚太电视黄亮简、高建伦、宁玉祥，台湾台北报道。接下来，请看一组新闻简讯。台湾发生规模7.2强震，日本发布海啸警报。台湾7.2强震，中国福建多地也震感强烈，上海、浙江、江苏、江西等地也都有震感。美国财长耶伦启程访中，将与中共总理李强及副总理何立峰会面。芬兰12岁学童校园持枪行凶，造成1人罹难，2人重伤。周二，美国总统拜登与中共党魁通话，白宫表示，拜登对台海和南海安全提出关切，并且美国持续对中共干预美国大选感到担忧。来看白宫记者报道。
好的，主播，白宫表示，本次通话持续1小时45分钟，这是两人自从去年11月在旧金山会面，且拜登说习是独裁者之后，两人的首次对谈。白宫表示，在本次通话中，拜登强调要维持台海的和平稳定，还对一众问题提出关切。And he reaffirmed the importance of the rule of law and freedom of navigation in the South China Sea. He raised concerns over the PRC support for Russia's defense industrial base. 在通话前，一名高级美国政府官员对我们表示，说拜登还会提出中共对美国关键基础建设的网络攻击。就在上周，美国制裁了多名中共黑客，指其受中共指使，在全球发起大规模的网络攻击，特别针对异议人士、记者，还有美国的高级政府官员和政治参选人等。拜登此前曾警告中共不要干预美国2024年的总统大选。白宫在周二表示 ，We've been clear consistently, even going back to the November meeting in California, about our concerns over our own election security and efforts by certain actors, including some from the PRC, to affect that. 美国高级政府官员则表示，就算中共说他不会干预大选，美国也不会就此相信。在通话后，美国财政部长耶伦和国务卿布林肯将会相继访华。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陶明，美国白宫报道。美国国会两党议员在近日点名了7家中国生物科技公司，呼吁拜登政府采取紧急行动，将他们列入黑名单，并警告中共可能正在制造合成病原体，发展生物战。3月29号，美国众议院对抗中共特赦委员会主席加拉格尔和首席民主党议员克里希纳莫提共同致信国防部长奥斯汀，要求采取紧急行动，阻止中共当局利用生物科技扩张军力。两位议员在信中说，中共当局声称要在未来战场上取得成功，就必须实现生物优势。中国国防大学的一位前校长公开讨论，要创造毒性更强、传染性更强、抗药性更强的合成病原体的能力。信中指出，美国必须采取紧急行动，查明处于这项工作最前沿的中国生物技术实体，并将其加入国防部的黑名单。两位议员表示，应将7家中国生物技术公司加入到中共军工企业黑名单，包括华大制造科技集团、Complete Genomics、Inermix 和华大时空组学、元能细胞科技、诺维赞生物科技和安旭源生物科技。它可以去收集美国公民的健康或遗传信息，它可以利用这些生物体验研究生化武器，窃取西方的生物技术领域的各种情报资讯。信中还提到，Inermix 是被列入美国的中共军工企业黑名单华大集团在美国的子公司，其试图规避美国的监管审查。两位议员呼吁国防部采取紧急行动，在180天内查明有问题的中国生物技术公司，并将其添加到中共军工企业黑名单。新唐人电视台记者赵凤华、特约记者洛亚荣誉采访报道。4月2号，美国前总统川普在关键摇摆州批评拜登的边境政策，同时应对封口令，而大批中共水军被发现冒充川普支持者，搅局美国大选。4月2号，康乃狄克、纽约、罗德岛和威斯康辛州举行预选，预计总统拜登和前总统川普将无悬念赢得民主党和共和党的代表数，但民主党有多少选民将投下未承诺票，以表达对拜登的不满，以及多少共和党选民将投票给其他参选人，会成为看点。周二，川普先后在关键摇摆州密歇根和威斯康辛造势，批评拜登的边境政策，把屠杀、混乱与杀戮从全球带到了美国人的后院。其中，在密歇根州大激流市，川普举出当地25岁女子卢比·加西亚的惨案。3月22号，加西亚被同龄男友墨西哥人布兰登·奥尔蒂斯·维特谋杀。奥尔蒂斯·维特年少时通过奥巴马总统的DACA法案留在美国。2020年9月，因为酒驾被驱逐出境。目前不清楚他是什么时候用什么方式重返美国的。周二，川普在真相社交媒体发帖抗议纽约法官梅尔坎周一晚发出的封口令是对选举最坏的干扰。川普斥责他们可以谈论我，
但我不能谈论他们。川普同时要求梅尔坎回避审案。梅尔坎的女儿劳伦是民主党高级政治顾问，效力于总统拜登、副总统贺锦丽、众议院少数党领袖杰弗里斯的竞选等。川普团队认为梅尔坎审案涉嫌利益冲突。最近2天跟中国人最相关的大选消息，莫过于大批中共水军被暴露在美国的社交媒体的数百个账号上，装扮成川普的支持者大放厥词。他们看似攻击拜登，实际在同时抹黑大选最主要的2名候选人，破坏美国的民主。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任浩综合报道。曾参与迫害法轮功，中共前司法部长唐一军落马。欢迎回来。周二，中共中纪委公布，前中共司法部长唐一军被调查。10年内，中共司法部已有3任部长落马。来看分析报道。中共中纪委网站4月2号通报称，江西省政协主席唐一军涉嫌严重违法违纪，目前正在接受调查，但没有通报其落马的具体原因。习最近这2年也是抓了不少自己提拔上来的人，可能也是他本人独裁以后，可能那些不听话的或者不积极的响应的，可能都要被清算吧。据公开资料显示，唐一军曾长期在浙江任职，被外界视为枝江新军成员。中共现任党魁上任后再获重任，一路升为司法部部长，仕途一度看涨。但在中共20大时，唐一军落选中央委员会，并于去年1月被发落到江西省政协任职。由内阁成员突然转任地方官职，实属罕见。就是如果他的主政中央级的官员如果不作为突然被落马的话，对于中共其他部门的这些官员而言是一个很大的冲击，有可能会引发就是北京高层的一个震动。对于这种中共这种执政不稳定，转任地方官员只是习近平可能认为他的一个缓冲之计。截至目前，中共司法部在10年内已有3任部长落马，除唐一军外，还包括吴爱英和傅政华，3人都是追随中共和前党魁江泽民集团迫害法轮功的重要成员，多次被海外追查迫害法轮功国际组织和明慧网列入追查名单。唐一军担任司法部长期间，制定了多项针对法轮功的迫害政策，导致许多法轮功学员在监狱被迫害致死。我是相信因果报应的，这个世界上没有任何人可以逃脱因果。唐一军对法轮功的迫害，早就注定了他的归宿。不仅如此，中共司法部被指是中共打压人权律师的工具。多年来，大量参与法轮功案件和公民维权的律师被吊销职业证，使他们的生存处境艰难。因为中共的司法腐败，这是都知道的。司法部门主要管监狱，这个监狱是最没有人权、最黑暗的地方，也是迫害各种信仰人士维权人士最严重的地方。所以这也是一种恶报，因为毕竟属于酷吏嘛，自古酷吏没有好下场。新唐人记者唐瑞，特约记者洛亚采访报道。下面再来看到今天的财经100秒。路透社报道，半导体大厂英特尔周二提交的一份文件中，负责制造业务的新部门英特尔代工在2023年的营收为189亿美元，低于前一年的275亿美元。2023年该部门亏损从前一年52亿美元扩大至70亿美元。韩国经济日报报道，南韩三星电子目标2025年推出 3D DRAM， 以便在全球 AI 半导体市场相关领域中取得领先。目前这块领域是由南韩 SK 海力士所主导。电动车大厂特斯拉2号公布最新的销售表现，在高度竞争的电动车市场，特斯拉推动降价策略仍无法刺激需求大幅成长。第一季交车出现近4年来首次的下跌，没有达到华尔街预期。德国联邦统计局周二公布数据，德国3月通膨率年增2.3%，降至2021年4月以来最低水准。新唐亚太电视整理报道。下班不接老板电话，
加州提案赋予员工断联权利。加州旧金山民主党众议员杨驰马周一提出 AB 2751提案，主张员工在下班后有权忽略来自雇主的电话和简讯。一起来看。加州的一项新提案将赋予员工在离开办公室后断开与公司联系的权利。周一，来自旧金山的民主党籍州众议员杨驰马提出 AB 2751提案，要求雇主明确规定工作时间，让员工在下班后有权忽略来自雇主的电子邮件、电话和简讯，从而保证他们有不受打扰的个人和家庭时间。杨驰马在一份声明中指出，现在的工作与生活界限已被智能手机模糊，如果没有支付24小时的报酬，就不应该要求员工全天候待命。根据提案，除紧急情况或讨论日程安排等例外，公共和私营雇主都必须为工作场所制定断联权利政策。与雇主有谈判协议的工会工人不在提案规定之列。劳工部将负责监督执行情况，被判定违规的公司至少处以$100罚金。早在2017年，法国成为全球首个实行断联权利政策的国家，阿根廷、爱尔兰、墨西哥和西班牙也效法了这一模式。目前，这项法案已提交给州众议院劳工委员会，将在未来几周内进行听证。若通过，加州将成为美国第一个实施断联权利法律的州。新唐人电视台洛杉矶记者站综合报道。蓝丝再爆满，观众感受神性，盛赞神韵如仙境。4月2号下午，美国神韵新纪元艺术团在法国香槟之都兰斯的第2场演出再次提前售罄，全场大爆满。观众盛赞演出犹如仙境，传递了希望的信息，让他们真实感受到了神性，体验到了幸福的感觉。C'est une féerie, c'est vraiment magnifique. Par moments, j'en ai même eu les larmes aux yeux, tellement ça m'a plongé dans. Je n'ai pas d'autre mot qu'une féerie. C'est vraiment, vraiment splendide, il y a beaucoup de couleurs, on admire beaucoup tous ces enchaînements de tableaux qui sont vraiment très, très vifs et vraiment spectaculaires. Et comment vous trouvez le livre ? Incroyable, c'est vraiment fin et abouti. Oui, et puis j'avais aucune connaissance du ballet classique chinois et là pour le coup c'est vraiment couper le souffle. 观众表示，在演出中感受到了真实存在的神性。Oui, il y a certains tableaux effectivement qui nous font entendre et comprendre qu'il y a une force un petit peu, un esprit qui est vraiment présent. Oui. Oui, effectivement, j'ai bien ressenti cette connexion avec le divin. Effectivement. Je confirme effectivement sur les nombreux tableaux et puis aussi les images, la musique, tout concorde vers ce divin. J'ai ressenti aussi cette bienveillance, cette compassion. Tous ces mots transpirent tout au long du spectacle. Donc c'est... Non, sincèrement, j'aime vraiment énormément. 他们盛赞神韵带给了他们幸福的感觉，也让人心里充满了希望。 On se sent vraiment, vraiment bien. On se sent, en découvrant tous ces tableaux, ça nous fait vraiment découvrir déjà quelque chose de nouveau, mais vraiment un sentiment de bien-être. C'est vrai qu'un message d'espoir, on doit le prendre vraiment à bras le corps et s'en emparer et essayer de le faire, de le transmettre autour de soi. Et c'est pour ça que ce spectacle, vraiment, ce spectacle, il y contribue. Alors il y avait un tableau et particulièrement avec le chanteur baryton qui nous faisait vraiment réfléchir sur l'actualité, nos modes de vie et puis du coup toute cette vie moderne qui est vraiment peut-être plus adaptée à ce monde d'aujourd'hui. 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任静、赵嘉玲，法国兰斯采访报道。在节目的最后，我们来关注一下，在大纪元网站上公开声明退出中共党团队的人数情况。
截止到北京时间2024年4月3日，公开声明3推的总人数已经达到42890,314人。前一天的声明人数为43327人。以上是今天的环球直击，感谢您的收看，再会。